贤志和小十岁的夏雨桐稳交至今四年多，小两口的进展时常能成为广大网友们热议的话题。近日贤志罕见在社群上写下别再跟了，就是遛狗而已啦，还特地赶绕一圈停在路口上，就为了要确认拍到正面进家门，应该不需要那么多组同样的照片吧，透露自己被狗仔跟拍中，并 hashtag 写下感觉生活很不自在，跟了狗狗的成长记录。而这句话也笑翻不少网友，纷纷大赞孙贤志很幽默，狗狗的成长记录莫名戳到笑点。但同时也引来粉丝们在留言区纷纷安慰表示辛苦了，真的很烦，都没有自己的生活空间，人红是非多，太多闲人。